老板，你车能不能借我用一下？我表弟明天结婚，想借你车撑撑场面。拿去吧，路上注意安全。谢谢坤总。表弟，这是我老板的车，别开出去瞎逛。婚礼晚了呀，记得给我送回来，我还得还回去呢。行，我知道了。路上小心点啊。喂，力宝，我这里啊有台保时捷，赶紧出来，我带你兜兜风去。保时捷呀，我马上到。好嘞。哇，保时捷呀，这车得一两百万吧？那可不，这可是我表哥啊从他老板那里借来，给我们结婚撑场面用的。走，上车。停停。怎么了，媳妇儿？那是我前男友，没想到在这儿都能遇见他。哎，刘宽，看什么看？没见过保时捷啊？力宝，你这个车？这车我老公刚给我买的，羡慕吧？你说这车是你的？对啊，这儿可不好打车，你要是求求我，我可以考虑考虑送送你啊。求你，求是还不一定。你怎么会有这车的钥匙？借车的人没告诉你车主的名字吗？还坐着干嘛？下来吧。刘坤，我明天结婚，能不能看在以前的份上，别让我难堪呀？虽然我们已经分手了，但是我还是希望你一个体面的婚礼。车给你吧。